佛法缘在目前，这是一个很经典的参禅悟道公案。参学的过程和悟道的经历呢，很值得我们来参究。佛法缘在目前，是启州乌石觉峰释义禅师的悟道语。启州在浙江境内，释义禅师是元朝时候的禅僧，他实姓李，小时候呢就喜欢礼佛拜塔，弱冠时就离家，来到兰溪显教寺持家替人。受戒后呢，因自慕禅宗，就辞师去游方参学。当时游方参学不是件容易的事，要全靠两条腿。他所谓古元神和石门纲二位禅德，叩请教授参禅要法。后又礼谒段延立和中峰明本禅师，但今未能弃悟。未悟道故呢，隐居南屏山苦修，足不出户者有三年。时有紫岩城禅师呢，在大慈山弘扬禅道，法喜普胜。是以禅师呢，仰慕禅师的威德呢，就很诚恳呢前来礼谒。元朝时中蒙的禅呢，大约有墨照禅和华陀禅。紫岩城禅师就举南泉普愿禅师的法语呢，不是心，不是佛，不是物，是什么？来问释义禅师。当时南泉的三部法语呢，确实是南陀的禅话。释义禅师一听呢，迷闷不解，只好重回南屏山。化验的说呢，今生若不悟道，绝不下此山。于是专心参究南泉的三部禅语呢，来当话头。话头不是随便拿个话来参，每位禅师用的话头不同。高峰妙子见贤亲子时呢，教参万法归一，一归何次？现在禅堂呢，大约都教参呢念佛是谁。按登录云，释义禅师在参禅的过程呢，相当勇猛精进。二六十中呢，行至坐卧，都在这三部话头上，功夫绵密困人呢，口体寄望呢，唯有下过苦空者方知。有一天晚上，释义禅师也如以往的用功，如是参，如是行。当不是心，不是火，不是物的话头提起时呢，所谓移情突起呢，单单滴滴只这一念呢，更无他念。悟道却是要福德因缘，这时恰巧隔壁有个僧人呢，正在念诵永嘉大师的正道歌。到不持妄想不求真的当下呢，豁然大悟，恍然如释重负。乃曰呢，佛法缘在目前，人自眼之耳。所谓因迷而悟，参破于情的当下呢，唯有道子之焉。古人曰呢，闲难因业而长进，江河静滞而不流。是否这是悟道的境界呢？你悟了就知道。释义禅师悟后呢，即是寂曰呢，时时底面不相逢，吃尽粮生气力穷，夜半
忽然望月子，虚空品痴入轮回。啊，悟后啊，来向紫岩城禅师求印证。啊，紫岩城禅师才见便贺曰呢，何次见神见鬼来？啊，大禅师一看就知道这学生有消息，故意大喝一声来试探他。啊，是以禅师呢，曰呢，今日捉了劫也，也就是说他参得了禅了。啊，紫岩城又再喝曰呢，章在何处？啊，师便大喝一声，啊，这不是随便喝的哦，你不会而乱喝会吃棒的。紫岩城曰呢，开口合口都不是，向上倒将一记来。哦，这一关不好过啊，连试三次啊。师曰呢，骗借明明不复长，若是不明，倒不是这境界的。啊，紫岩城随连起直臂，师便先导沉船。啊，城曰呢，赶来这里热虎膝，连打三下，因命为逝者。啊，就是许可他的悟道，肯定这学生的成就。在元朝至顺年间呢，是以禅师痴视李之乌石，在乌石山呢开堂弘扬禅道，获迁广德实习。到明高帝洪武庚戌年呢，西元啊1370十二月呢，是为己。啊，师记曰呢，生本不生，灭本不灭，煞所变形，一天明月，执笔而逝，塔前生于乌石池营，寿70，老50。啊，公案出五灯前师见57，